今年第13号台风苏迪罗已于8号夜间在福建沿海登陆，预计将于10号前后进入安徽，并给全省大部分地区带来一次强降雨天气，延绵多日的高温将有所缓解。为了应对台风可能造成的影响，全省各地积极部署各项防范措施，全力投入防台风防汛工作。受今年第13号台风苏迪罗的影响，全省各地高温逐渐消退，并将迎来今夏范围最大的一次强降雨天气。明后2天是本轮强降雨集中时段，部分地区暴雨到大暴雨，局部特大暴雨。这个台风对我们安徽的影响是比较大的，近些年来也是比较少的。重点关注点一个是我们大别山，另外一个像皖南山区，包括我们的江淮北部跟淮北部分地区，可能能达到180到250毫米的这种降雨。鉴于苏迪罗可能给安徽造成较为严重的暴雨洪涝地质灾害，省防汛抗旱指挥部启动了台风防汛应急预案3级应急响应，要求各地立即行动，全力做好防范工作。上午，长江马鞍山段江面风力达到4级，马河气度为每艘停泊的渡船都固定了2条钢缆，增强渡船的稳定性。同时，安排工作人员24小时值班，加强对车辆和行人的管理。就船员向旅客巡船，做好救生衣。在安庆市太湖县的蔬菜种植基地，当地农业部门组织农技人员到田间地头，帮助工作人员用钢管卡对大棚钢架两边进行了加固。铜陵市铜陵县受地势影响，是山洪泥石流等灾害的易发地区。为应对台风，巡查人员开始清理溢洪道杂草，巡查大堤，并安排人员对全镇所有20座水库进行了一遍地毯式排查。截至目前，全省已有合肥、淮北、蚌埠、阜阳等15个市启动了防台风防汛3级应急响应。六安、安庆、滁州等市共派出31个工作组，分赴各县区督促指导台风防御工作。省防指还命令各地立即组织对山洪泥石流滑坡易发地区、旅游景区、高空和水上作业区、城市低洼地等防灾薄弱环节和学校、敬老院等人口密集区开展安全排查。农委、交通、水利、水文、气象都相应的启动了相应的一个预案。9号晚上之前，所有危险区这些人员要转移出来，对一些重点工程，你像超汛线水位的水库，进行调度，对有影响的沿江湖泊尽可能降低水位，做好防风挡浪准备。